孩子咳嗽1个多月了，会不会是咳嗽变性哮喘？很多孩子感染了肺炎支原体或者流感以后一直咳嗽，有的咳了1、2个月仍未缓解。问过医生，给出的回答是感染后咳嗽，但有些家长不放心，上网去查，结果查出了一个病——咳嗽变性哮喘。一看哮喘2个字，当时吓坏了。马大夫在此提醒广大家长，不要将感染后咳嗽误认为咳嗽变性哮喘，前者是感染后一种持续咳嗽的状态，通常是因为病原体损伤了呼吸道之后导致的。而咳嗽变性哮喘是一种以咳嗽为主要症状的特殊类型的哮喘，它除了没有喘息的症状之外，具备了哮喘的全部特征。那如何才能诊断这个咳嗽变性哮喘呢？标准有以下几条：一、咳嗽持续大于4周，常在运动、夜间和或凌晨发作或加重，以干咳为主，不伴有喘息；二、临床上无感染征象，或经较长时间抗生素治疗无效，这条很关键，说明这个病不是因为感染了肺炎支原体等病原体导致的。三、抗哮喘药物诊断性治疗有效，就是按照哮喘去治有效果。四、排除其他原因引起的慢性咳嗽。五、支气管激发试验阳性和或 PEF 日间变异率大于等于13%，这是2个诊断哮喘的检查。六、就是个人或者1、2级亲属有过敏性疾病史或者变异原检测阳性，这里面的前4条为诊断的基本条件。这么一看，你还怀疑孩子是咳嗽变性哮喘吗？就算怀疑，也要咨询专业医生进行专业检查。当然，如果真的确诊了咳嗽变性哮喘，就要尽早启动规范化的抗哮喘治疗，并进行长期规律随访与系统管理，防止发展为典型的支气管哮喘。我是马大夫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你想知道的。